砸的高马尾，扁头显塌，发量少显脸大，高颅顶高马尾，高颅顶发量多显脸小，360度无死角，超简单，一分钟高颅顶半马尾，直接变成发量王者，手残党也能会。先在头顶取一小撮头发，用橡皮筋扎住，然后掏个洞，从上往下穿过去。耳朵两侧的头发用大拇指勾住，斜向上抓起来。抓起来的头发从后面看应该是个倒 V 型，再用橡皮筋固定前，先把额角的碎发拨一点下来，再捋顺两侧的毛，高高扎起这层头发。把扎起来的这撮头发从下往上，从刚才回手掏的那个洞里穿过去，橡皮筋拉拉紧，这不马尾就立起来了。可以在马尾后侧竖着再夹一个小抓夹，是不是马尾贼挺立？最后再把头顶和两侧的头发适当扯松一点，圆润饱满的高颅顶立刻拥有。再给姐妹们安利个扎高马尾超好用的小技巧，就是这个黑色抓夹，扎高马尾的时候从后面在橡皮筋的底下竖着夹住，非常隐形，不仅有增高颅顶的效果，还能固定住马尾，看我怎么甩是不是都不会大了。学会了假期美美出游去吧。